美国债务上限谈判进入最后阶段，共和党力阻拜登征收富人税。大家好，我是肖云华。根据金融机构的预测，今年6月初，美国如果再不提高债务上限，就要面临资不抵债的困境。到时候，美国政府可能连公务员的工资都发不出来了，要关门大吉了。为了避免自己在任内出现这样的闹剧，拜登最近一周都在拉着共和党的代表、众议院议长麦卡锡谈判。共和党人现在给出的条件是让拜登修改财政预算案，砍掉一部分开支。而根据美国媒体最新披露的消息，这次谈判中砍刀具体要落在哪里，共和党已经明码标价，要砍就砍国税局，不能让他们继续再查富人的账。根据《纽约时报》的爆料，在谈判中，共和党要求拜登增加军费，同时砍掉拨给国税局的100亿政府预算。为了防止6月份美国真的陷入债务违约，拜登已经考虑做出让步，放缓自己的税改计划。这件事情讽刺的地方在于，现在面临腰斩危机的债务改革计划，很可能是拜登政府的预算里最有利于改善美国现在的政治生态、促进公平、增加税收的实事。美国政府现在债台高筑，急需增加财政收入，而国家想要增加收入，缓解自己的债务压力，无非只有2种方案，一种是开源，当然另一种就是节流。这套被共和党盯上的税务改革方案，重点就是开源。简单来说，拜登计划用10年的时间给美国国税局更新换代，用电子设备替代人工，同时通过外部雇佣专家给审计人员大换血，防止官商勾结。国税局在完成换血之后，就要下大力气查美国最有钱的那批人偷税漏税的问题，争取从富人和跨国企业头上征收更多的财税。当然，美国政府的传统上升渠道就是政商旋转门，官商勾结的问题不是一轮税改就能解决的，但至少这套方案显示出了一些拜登政府想要从内政下手改善美国内部分配情况的雄心，具有一定的积极意义。对于现在的美国来说，把钱花在税制改革上，总比填进军火商的无底洞要强得多。但是共和党和民主党谈判的时候，偏偏就把矛头指向了税改。按照共和党现在给出的方案，国税局的预算要砍，军费支出不但不能少，还得上调。共和党提出的这样的条件背后的原因也不难推测，民主党背后的金主主要是高科技企业，查富人税虽然也会查到他们头上，但政府机构全面更新电子系统代替人工，对于他们的营收来说绝对是有利的。相比之下，共和党背后最重要的金主是军工复合体跟石油化工的巨头，这2批人没有办法从税改中喝汤，还要被加收富人税，肯定是不愿意啊。共和党为了讨好金主，必须要利用债务上限谈判的机会出来和民主党扳手腕。美国的债务上限最初被发明出来时，其实是出于一个比较务实的目的，那就是防止政府过度的挥霍，要让国会更好的监督政府。但是从这次共和党给拜登提出的条件就能看出来，美国国会和政府之间围绕债务上限问题的讨论已经完全变成了不同利益集团之间的明争暗斗，巩固自己地位的筹码。而共和党这次开出的条件几乎是断了拜登本就不光彩的后路。老百姓的钱要3期分账，富人的钱一点也别想动。美式民主走到如今这一步，已经是积重难返，无可救药了。好了，今天就说到这里，咱们下次见。